此视频介绍标号指令和跳跃指令。标号指令是指在该指令做一个标记，供跳跃使用。点击基本指令，点击标号，输入数值1即可。跳跃指令是指跳跃到某一行，经常用来跳跃到标号位置。点击基本指令，点击跳跃，选择标号，选择已有的标号值。重复次数，重复次数为0是指到该指令即发生跳跃。重复次数若为其他数值，则表示到该指令跳跃的相对应的次数。这里我们输入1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添加标号和跳跃指令的程序，以及无添加标号和跳跃指令程序的区别。